其实这个方向盘经常锁死是因为钥匙的原因。方向盘突然也有一部分的原因。方向没有了，是不是很吓人？今天上门维修一下车子点火锁，然后这里发现这款锁被拆开过，估计可能是做钥匙全丢之类的，销子有问题，然后配的钥匙也有问题。这里给它重新配了把钥匙就很好开了，原来配的钥匙偶尔能打开，要晃着打或者拔出来一点。这里使用金属的冲销给它砸进去，然后剪断，又打了胶水。这个口比较大，只能换一种小钉来，然后也是给它砸进去折弯，又用了胶水和金属粉屑填充，这样保证它的强度。然后原装的那个头没办法，你们还塞了502胶水，只能给它换一个头子了，但是保留了原车钥匙。这里可以很清楚的看到 AP 胶的残留。